他们很自然的就看到这个适合中小学。慈济大学 USR 教学研究中心与社会教育推广处于2月4日起开设5周的食物森林课程，由来自德国的 Toby 老师带领24位学员实地经营建国校区耕福田农场，设计贴近大自然多样性的农耕农法，打造一座食物森林。This class is about syntropic agroforestry. It's a method from Ernst Götz in Brazil. He has a big example on almost 500 hectares. We basically reintegrate ourselves into nature and natural processes because syntropic agroforestry has been developed not only by modern science, but a lot from traditional wisdoms from all over the world. So this method combines traditional wisdoms with modern science. Combine it, yes. And I think that makes it so strong and so resilient in these times of climate change and of a changing environment and a changing world. 多层次的种植，多样性的一个作物，其实很像我们过去原住民的祖先长辈们他们会做的一个耕作方式。今天这样子的一个农地，可能只有原住民的长辈才知道说这个农地种了什么样的东西。那回归到现在的食物森林的农法，那它其实就是比较有规划性的，甚至它有不同的时间性。那不同的作物它如何可以相互的作用，然后去扶植这个主要作物，它可以生长得很好。那这个就是食物森林它主要的一个重点。随着它的颜色也会让这些昆虫喜欢去接近它这样。迪娜是布农族对女性长者的敬称。本周课程邀请来自花莲县卓溪乡南安部落的8位迪娜，分享最原始的农耕与共耕技术，也借由布农豆豆班推广保种与富裕部落20多种在地原生种豆类与植物。它这个天气如果是会下雨啦，是什么怕那个豆类会烂掉的时候，我就简单的用那个刀。将草割一割，让那个不要它漏湿了，有阳光照它。因为我们家这一块田没有农灌水，对，完全是很靠天给我们的雨水，所以我们会特别把那个草当作是覆盖土壤用。对，所以我下肥料我只有撒一次那个油漆水。我就撒一次就好了，因为这些草都是可以当肥料啊。它的虫比如说是毒蛾类的，其实不会去吃稻子的。我们是专案的关系，所以就进入到南安部落。那一开始是在那边辅导有机水稻的耕作，那后来是因为在跟族人的相处过程，发现其实布农族有一套自己的耕作的系统跟耕作的知识，这是跟主流的耕作方式是不太一样的。配合怎么样它现地的气候条件状态所做的一种调整性的做法，而这种调整性的做法可以最大程度的利用自然的力量，然后又可以帮助到自己这样子，所以他要很了解每种作物的特性，才知道背后的这种生活态度、一种价值观，可以再被延续下来。食物森林农法是最贴近大自然的农业设计方法，能应用在不同种族、饮食、文化与土地。USR 中心过去已经在新城乡嘉湾部落实施第一座食物森林示范地，而慈济大学耕福田农场则为东部教学实验用地，借此推广 USR 与社区共生再生的精神。